走医生，就走长久天职。拿我的命去给我爸续都可以。再难的困难也必须坚持下去。外科手术是现代医学帮助人类对抗疾病的方式之一。不行，我不要做手术，你快进可以吗？我妈疼。即便希望再渺茫，人们也愿意去尝试，去冒险。动用我们医院现在目前最好的这些设备，神经导航系统，包括显微镜，包括内镜，我们都应用上，能把孩子的命保住，这是我的最低要求。不光手术难度大，这孩子可能就会一生都会跟这个疾病去做斗争，感觉整个天就塌了。我们会照顾他一辈子。突如其来的厄运，万分罕见的病情，生命在疾病面前如此不堪一击。现在孩子已经出现很危险的状态了，如果要不及时处理，直接导致人脑疝死亡。两只老爱跳舞，小兔子乖乖拔萝卜。我是小鸭子学走路，祝爸爸父亲节快乐。这个喜欢唱歌、活泼可爱的小姑娘名叫彤彤，今年5岁，是儿童医院神经外科病房里性格最开朗的小患者。我吃饱了，吃饱饿足了，吃饱饿足。我来看看这视力。小孩儿，对呀。那你是错了，我孩子。好，溜达溜达。然而，可爱的彤彤即将面临一场九死一生的手术。太太你好。要抱抱你。哎呀，够沉的，害怕吗？不害怕，真棒！你特别勇敢啊！肯定会轻轻的，你都没感觉。因为我睡了。还真聪明。可是我哪有我就睡着，睡着之后饿。对，你就睡觉，啥感觉也没有。对，睡一觉就一醒了就好了。哎，就在房间。好不好？好。答应了吗？你答应了吗？我答应了。好。病房里头这些个小妹妹啊、小弟弟啊，他们也有的比较严重的，然后也做手术，他就知道手术这一说了。从表面上看，彤彤和正常的孩子几乎没有区别。然而仔细听他说话，就会发现，每隔几秒钟，彤彤就会不自主地咳嗽，而这样的情况已经持续了半年的时间。不是咳的，真的。怎么样？你总这样吗？不是，以前不这样啊。现在呢？总这样吗？有的时候偶尔能弄嘛。疼吗？嗓子疼？那倒不疼。他就是老清嗓子嘛，清嗓子，然后喝水的频率也多了。嗨。咱们回去了。挂了。我就问他，我说你这个是，我说能控制吗？他说不能控制。之前就是他那嗓子其实在我们那边就给看了一下，就是诊所看的时候就说是咽炎，开了药吃了2周都不好，然后就上这边来了。除了频繁的咳嗽，彤彤的父母还发现，女儿左眼也逐渐变小，即便用力也很难睁开，2只眼睛大小的差距也越来越明显。左边那个眼睛比右边那个眼睛小，然后我们都以为他是有什么小坏毛病了。一说他吧，他还是改，就是注意着点儿；而一说他那眼睛，他就睁大点儿。在当地医院治疗后，彤彤的病情并没有多大的改善，妈妈只好带着小彤彤来到北京儿童医院做进一步的检查，明确病因。他不是嗓子不好就挂耳鼻喉，眼睛不好就挂眼科的。耳鼻喉那会儿查不出来问题，也建议挂神经科，然后眼科也建议挂神经科来着。最后就是到神经科，然后拍了个片子，然后就去急诊了。急诊就直接下定位他们说了。经过 CT 检查发现，彤彤的大脑中长了一个无比巨大的肿瘤。做完 CT 之后，他整体的一看，尺寸大概是8.7×6，
厘米这么大的一个瘤，位置比较寸，然后体瘤子比较大，比如说神经科专家给你看，然后可能也做不了这个手术。CT 扫描结果显示，彤彤的肿瘤足足占据了大脑1/5的空间。北京儿童医院神经外科葛明主任有着30年脑神经外科手术的经验，也是第一次遇见如此巨大的肿瘤。这瘤子可能得有10公分以上都有可能。肿瘤是非常巨大，对一个小孩来说，这么大一个头，实际上是很大的了。咱就从这个缝隙进去，这个肿瘤的区域实际上是在这个位置上，非常大，钻得很深，全是肿瘤。斜坡肯定看不到，但是这种情况就是死角看不到的话，一旦那块有血管被撕裂了、破出血，其实很危险。这个手术的风险还是很大。根据肿瘤生长的特点，葛明主任判断，彤彤长的是颅咽管瘤，一种良性肿瘤，可是生长的方式却极为恶性。他从大脑的最中心出发，将血液弥漫到鞍区，压迫到脑干，包裹了所有脑中的大血管。颅咽管瘤是从这个鞍区来长，向4个方向去长，侵及的范围非常广。它现在这个瘤子包绕着咱们人脑的所有的大血管，这双侧中动脉、前动脉，包括基理动脉、双侧大脑后，它全都包绕着。如果说肿瘤不能一次全切除，那么它将来可能就会经常会复发，所以这孩子可能就会一生都会跟这个疾病去做斗争。面对如此巨大、位置特殊、复发率高、预后难以估计的颅咽管瘤，葛明主任只能尽力一试。如果不做手术，彤彤仅有5岁的生命，也许就停留在了今年的夏天。这个肿瘤，那么这就相当于在那个孩子大脑的中心一样。总体来说呢，就是说明天重要的就是一个手术关，手术就如同真的是过5关斩6将一样，有可能就是说碰到难以预料的情况。首先就是说数目大出血风险是很巨大的，孩子确实是强行不挂，那你这手术就无法再进行下去了。那么第二个就是说，手术切完了以后，术后的电解质调节也是一个很麻烦的事儿。电解质的那个波动就会造成脑组织的一个影响，有可能就意识就不清楚，有可能就会出现癫痫。但如果说是大量的出血，那有可能就是得需要去开颅再进去，叫耳颈瘘。这种情况不光是你们不想见到，就是我们也不想见到。那这种情况一旦发生，对孩子就可能就此醒不过来了，植物终身状态是有可能性的。我们只能说保证自己每一步一步的去做好，但对于孩子来说，将来能恢复成什么样？我们不敢给你做保证，只能说现在这一关还没过呢，没法跟你提下一关的事儿。他这个就是做完手术的话，需要在 ICU 观察。对，术后转 PSU， 重症监护，然后看情况。签上你的名字，写上关系，对。咱有个位置，因为咱有做过，而且相信然后明天8点我相信彤彤，现在我不能乱，我乱了就全乱了，因为这个关乎整个家的。如果真的出了意外，我一直说。我如果真的出了意外，这个家真就碎成渣了。在神经外科病房，每一个即将接受手术的小朋友都要剃光头，彤彤也不例外。一会儿把你这头发绞了，你乐意吗？不乐意。以后绞了以后会长得更好看。一会儿呗。不要。 5岁的彤彤对手术有了基本的概念，却没有丝毫的恐惧。
你知道你手术怎么做吗？知道。咋做？你把脑袋拉开，然后呢，把那个小疙瘩取出来。但是对于爱美的小彤彤来说，失去头发才是令她伤心的事情。可以了。马上好了吗？马上好了。不用剪了，不用剪了。上回不跟你说了吗？你鬼，你给你把头里面的小虫子。为什么要剪头发？那头那么多，葛爷能看见里面那小虫子在哪儿吗？他看不清楚啊。剪好了。马上就剪好了啊。然后都是这样了。都是这样，别的都是这样。真是。为什么要踢我？为什么要踢我？这是彤彤妈妈第一次感受到手术的来临，看着女儿乌黑的长发一点点的掉落，她只能不断的鼓励彤彤，也是鼓励自己。加油加油！点赞点赞，还有人点赞啊！他最喜欢臭美了，最喜欢头发了，平时都不让剪。刚刚剃完光头的彤彤还有些难过，可在她的世界里，不开心来得快，去得也快。喂喂。啊。吃完了。吃完了。吃的不少。吃的不少。因为你晚上自己吃。晚上自己吃。穿上衣服吧，去远处看看去。去干嘛呀？给你看看视力。你看啥视呀？看看你的眼睛好。看看哪有眼睛？慢点啊。别人都不知道。我这人不习惯了，你还以为我床都不会下。你倒挺灵活的啊。手术前，医生要确定彤彤2只眼睛的视力，尤其是彤彤的左眼，大小有了明显的改变，这意味着肿瘤对左侧的视神经已经造成严重的压迫。出发，眼科出发，眼科。再拿一个眉毛，拿一个眉毛，对了，好。这个通过光反射还是不错。一会儿做一个那个裸眼视力和显微验光。跟着阿姨走。接着看。有一个字看见了吗？缺口从哪边？下。这从哪儿的？这边，是吧？来，再换一个啊。接着看。这门看不清了，那还少点了看不清。看我这是几个？1。这是几？1。这个呢？现在看呢？2。看不清了是吧？左眼的视神经啊，就受压比较厉害，但是有可能这种情况下术后左眼会失明的。有白纸就对，明白了吧？右眼好，左眼不好，看见了就摁啊。真的看见了再摁啊，不能骗我啊！机器会看出来你在骗人的啊。妈妈根本看不见，太难受了。哥们让你术前做这个视力筛查是对的。那我们一般不说它恢复多少视力，我们是尽量给你维持它现有的视力。但是它如果不做的话，它这个肿瘤自己在暗区破裂了，我们叫卒中。这种卒中的话是对它是毁灭性的打击。因为疫情原因，病房里一个患儿陪同一位家长，彤彤爸爸只能在病房外守候，也只有在彤彤出病房检查的时候才能抱一抱女儿。走吧，进去吧。可以让我爸爸能待会儿。你给他稍微。是吗？爸爸，应该是。你能进吗？我进不去。是推车的，买1件2件的。不是我进吗？能哥进去吗？拜拜。
自从彤彤住进儿童医院，送饭、洗衣，提供一切彤彤所需要的东西，变成了彤彤爸爸的日常。甭管他还是我，现在支撑的都是这个孩子。只要孩子好，甭管怎么着，只要说能把孩子的命保住，这是我的最低要求。指导一下，然后就啥也没喝，啥也没吃，正等着饿着肚呢。行吧，来过来，我给你挎一下接口来。妈妈，怎么画？啊，那我告诉你，好吧，你坐着啊，我跟你说怎么弄啊。来，坐着来。画呢，因为是女孩子，给你点个点儿。他俩点个点，画个什么？可以。爸爸，看我，那个叔叔刚才给我画和尚就成了，你我变成和尚了。下问童子，灵师采药去，本是同根生，相煎何太急。你不要再给我走了。这小树啊？对，可以走呀。不要，我走。你要走着去啊？不是，咱们要走了啊。走着去。走着去。都走着去，可以走着去。没问题啊。跟我一起走行吗，宝贝儿？走吧，咱们。没事儿啊。走吧，好，走吧，一起走。走。我不要做手术。没事，做完手术没事。爸爸。然后爸爸妈妈在另外一个门等。不行，我不要做手术，要进就一块儿进，一块儿进可以吗？一会儿就可以。妈妈就进去，行吗？妈妈走，一块儿进，我不要自己进。别动，没关系，那我这个阿姨领着你进去行吗？阿姨，我让妈妈领着。啊，行行，走走走走。妈妈疼吗？宝宝往这边来，来，宝宝往这边走。疼吗？不疼，不疼，一点都不疼啊。上车吗？上车是吗？上车吧，好吗？咱们推车车玩去啊！一会儿就睡着了，好吗？来，然后鞋子给他踢掉。彤彤。彤彤加油啊，彤彤！彤彤。你叫什么名字呀？我到哪妈妈也就到了。对啊，很快。谁先到？应该咱们先到。在接送孩子进手室的时候，我们会注意对孩子心理的一些保护。半大不大的，他已经会容易形成一些心理的阴影，所以呢，我们在接送孩子过程中，尽量和孩子能够有一定的交流。慢点。我们现在是给病人做那个头部的一个固定，然后是用头针固定。好，行了。我们这也需要做一个那个防压靠。我们医院对这个要求的比较高。彤彤的手术将要用到目前世界上最为先进的神经导航系统，构建出肿瘤的3D 模型，准确地展示肿瘤和大脑内部结构之间的关系，为手术提供更可靠的依据。最好摆正，头架是就着头的，头也正，头架也正。需要高点吗？它这是导航是用的嘛？一旦注册好以后，这个就不能再动了。由于我这个头部是3D 的，然后孩子头是3D 的，所有的点都融合在一起了，这样的话就把这个导航重新建立出来。头部所有的点和这个我这样把3D 重建的点做一个融合，是我刚才重建出来的肿瘤，这相当于是整个头，然后它留的和在颅内的位置相当于是这样。这个绿的区域就是这个肿瘤的位置，脑袋最重要的几根血管都在这儿，从这个入路进来，一直做到这儿。这个跨度应该在10厘米以上，这肿瘤是非常大的。这个是一个导航的一个设备，它能显示咱们可以探测到坐在哪儿了，起到一个指引的作用。
尤其这个在你看不到的情况下，它可以通过这个可以来判断到什么位置。不好做的，如果顺利的话，可能我得做2、3个小时；而不顺利的话，可能4、5小时。我们开始吧。就做这个颅管管瘤有100多年的历史，但是到今天，这个手术依然对神经外科是一个具有挑战性的一个手术，就是因为它的位置特别重要，在人最重要的这个安区周边有毗邻很多重要的结构，包括下丘脑、视神经，包括颈部动脉这些很重要的结构，所以手术起来难度相当大。上显微镜。随着肿瘤逐渐暴露，葛明主任也愈发小心，反复确认肿瘤的位置，确保手术有一个好的开端。老板，发黄的这就是瘤子了。我现在先把这个水放一放，我把这水给弄破了，这个水尽量别让它乱流。手术的第一步就是要破坏肿瘤的包膜，吸出内部的液体，让肿瘤辨别，争取更大的手术空间。颅管管瘤内部那个成分啊，以那个胆固醇结晶的这种液体为主。一旦那个液体流出来到蛛网膜下腔，病人会出现无菌性的脑膜炎，会经常发烧。所以我们在术中处理的时候要特别仔细。还有一个，它这个压力特别高，放水也不能放太快，放太快的话，待一会儿再出血肿。我们一开始做的是表浅，越到深部确实越来越困难。这就是肿瘤。咱们就开始逐渐往里弄。肿瘤横贯了大。切不干净以后就很难，越来越难，就是因为这些是瘤子是膜就都分辨不了了。来一个棉条海绵吧，切干净的地儿，咱们先用这个棉条保护好，免得水到瘤子。现在我要处理这个安内这块，这垂体柄，这垂体柄很清楚是吧？垂体柄是人体内分泌激素调节的中枢，一旦损伤，就会出现严重的电解质激素紊乱，内分泌失调，影响生长高度，给人体造成不可逆的伤害。就是跟这垂体柄粘的。我先把这块拿下来，可以把这个先拿出来。哎呦嚯，掉下去，跑里回来又，不想出来了。对，来，瘤子。基本它那个实净部分咱们就给它拿掉，然后现在就是这个周边那些膜。彤彤的垂体柄幸运地保住了，葛明主任希望能够再保住他左眼的视力，可现实的情况比想象的更为复杂。这是视神经，这是那个左侧的视神经。邪恶的肿瘤紧紧地粘连着彤彤左侧的视神经。一旦视神经在分离过程中遭到破坏，彤彤的左眼将会永远失明。葛明主任只有小心再小心。这边左边粘得厉害，而且左边好像视力也不好，反正这个是有点费劲。来，把凳子给我弄低点，大点水，别太干了。拿绳你也帮我提，因为这块有点薄，你小心点。它这跟神经血管都粘着。哎呀，它这个。比我想的还费劲，它这个血管、神经它都粘得特别紧。
他看见我不高兴的时候，他会哄我。我们要祝妈妈健健康康，重新变年轻，变得漂漂亮亮。谢谢，不客气。2014年，彤彤出生，活泼开朗的她从小就是全家人的开心果。她符合了我所有的对女儿的那种，就我没有生孩子之前，所有对女儿的一个想象。那天签完核准之后，就说，哎，有可能他后续可能要终身服药，吃一些激素，前提是我的手术要成功，不成功后边的事儿，这些真的就完了。他比我们还要坚强，做什么检查他都很坚强，就是说一说他就继续做了，然后就跟我抽血什么的都不会哭的。我晚上睡觉的时候，我问他，我说你害怕吗？他说我害怕。我说那你坚强。他说不管遇到什么，只要说能过了这一关，其他的都不叫问题。有爸爸在，有妈妈在，接下来的路很长，一定坚强的走下去。分裂的肿瘤跟那个左侧的视神经粘连的特别紧，包括左侧的动眼神经、左侧的大脑后动脉粘得非常紧。这么高能低点，再低点。哦，真的。你这么高能高点。手术已经进行了3个多小时，葛明主任根据手术需要不断地调整作用，他要以最好的视野继续进行手术，尽可能保住彤彤左侧的视神经。好。到了那什么了，到边了，到了这个过来静脉这块儿。我先把这个贴了，然后导航弄一下。你看这个右边的、左边的、前面的都弄完了，现在就是差这个山室和这个斜坡这块儿。随着手术的深入，肿瘤大部分被切除，而狡猾的肿瘤一部分藏在大脑最深的部位脑干的腹侧，在显微镜下也无法看到。又深又看不见。王佳，导航试一下看，这应该是那个侧裂那个。哎，别动了，别动了。好。哎，有了。能看见里边吗？到侧裂了，是吧？好，这个是视神经，左侧视神经，看对吗？差不多，对。颈内动脉。应该是这儿不太行。这是那个安倍。啊，显微镜不能拐弯，只能用那个内镜，带那个角度的那个内镜能观察。显微镜都有用。特别费劲，跟床。这是颈内动脉，这跟那个瘤子包着呢。对，它不碎了，不碎复发，复发以后再想弄干净，几乎没有希望。这是前动脉，那跟那粘得太紧了。这个把这跟他说一下吧。这个拿瘤子给他们看看。肿瘤全切了，这些都是那膜，这展开时跟那气球似的。瘤子
钻的哪儿都是。3种办法结合起来做，切干净了啊，那个特别费劲，因为它跟那神经血管全粘着，生下来可能就是胚胎残留的那个肿瘤，长得比较缓慢，所以它跟那周围粘的也比较紧，就分离起来很困难。但是我们还是给它弄干净了，很费劲，但是还弄干净了，出血也不多，整个麻醉也都挺平稳的啊。那个一会儿就现在关炉了，好吧？行，谢谢。没事啊，好吧，你在外边再等一会儿啊。现在听说这结棍血里头放上去，对，挺激动的。我就在想，为什么呀？可能自己哪没做到，孩子生这个病。这个不是从胚胎里就带的吗？你想怀孕的时候有什么不好的地方吗？实在是想不出来。他今天晚上他可能他兄弟给他电病，看看要是明天8晚上给他签下，然后我们就看情况。尽管手术已经结束，可彤彤还要转到儿童重症监护病房进行24小时的监护，他还要面临着感染关、激素代谢、视力恢复等多个关卡。不用就是这个，咱剩下会是。怎么会是一个好的开始？彤彤，睁眼睛，来张嘴，张嘴，啊，哎，行，你看他让他张嘴，他能张嘴，但是他不说话，这边动作有点受影响。攥着我的手，特别弱了，这个应该手术时间长，有点镇静了。他现在那个左眼睛啊，有一点那个睁稍微差一点，但是这个能恢复。还有他现在右侧肢体的活动稍微弱一点，这也可能跟那血管痉挛也有关系。现在还没有完全清楚。应该是清楚的，但是他就是不说话，能回病房里。那你就在外边等一会儿。对，它有点缺氧。早上9点，彤彤突然发生呕吐。之前都挺好的，今天不行，凌晨那会儿就不太好，他老多嘛，就觉得不对劲儿。本来昨天觉得一天比一天强了，昨天晚上觉得后半夜就不太好。还彤彤张嘴，还一吸。病人，彤彤，说话，叫什么？他有这么一个反复一过程了。你看他眼角下垂好了，瞳孔也好了，现在就有点缄默，不爱说话。彤彤攥着我手，张开嘴，张嘴啊，这是怎么这么弱呀？肯定就是激素水平低了。这个部位的手术就会这样，它是螺旋管瘤，手术切除以后电解质会紊乱，通过咱们术后调整，一般10来天左右就能好转。咱再慢慢调整，别着急。彤彤，妈妈在呢，彤彤能听见吗？你要是能听见，你就动动啊。妈妈一直守着你啊，彤彤。大夫把你脑袋里边那个瘤都已经取出来了，咱们做的挺成功的，没事了啊，爸爸妈妈都在呢，过几天咱们就能回家了啊。你听见了妈妈说话吗？彤彤，妈妈一直守着你啊。你今天能坐下来吗？没事，来。
听琪琪姐姐说句谢谢。你感觉做完手术怎么样呀？好多了。好多了，哪儿好多了？看着。对于彤彤和家人来说，这次的经历就是一场噩梦，但父母的坚持、医护的努力，终究是换来了彤彤一次重生的机会。可以。谢谢阿姨。谢谢阿姨。抱抱。哎呀，好了，我抱抱。哎呦，我抱抱。哎呦。麻雀虽小，五脏俱全。这个头比成人小，但是那个结构啊、功能都是一样的啊，需要神经外科医生更加精细。回家想我了吗？想。抱抱。看到这些可爱的孩子们，通过你去给他治疗，他能够健康的成长，实际上作为一个医生，也是一个最大的欣慰吧。